当断则断，来共商计略吧。团结一心，全力奋战。每打赢一场，天下就安定一分。我可不是薄情寡义之人。扫清六，将领并肩杀敌之际，敌友关系也会加深，从而影响他们对你的满意度。要注意他们各自的。进来谈谈吧。一统山河。去，一旦你决定开战，增援。我军智略胜敌军一筹，看压他们只能消耗我军辎重，千层波浪充实巨岩，智取胜于强攻。我等非蛮夷也。狗贼，快说。法令必行，砥砺内心，都打起精神来。欢迎。当断则断，前进！且等敌人中我军埋伏，秩序井然，则四海可定。不如互通有无吧。定了，我提议结盟，那就下次吧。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，治行天下。又是你这厮！狗贼！
贼，快说，今天有何贵干？你要怎样？足下此来有何要事相谈？保固江山，保持原样。统天下，平息战乱，不要分心，不可勉强行事。时局变动，叛乱讨逆，护卫巡查四周。说完了，当断则断，行则同进，战则同袍，正在行进。你死了，又是你这厮！团结一心，不露声色。正在行进。
存体力，以备不时之需。狗贼，快说！来吧，我们谈谈。请坐，有话请讲。这必须庆祝一番。行了，说完了。广阔天地，主公已迈下了第一步，如今天地反复，只需静待微风轻拂，便可坐视万华腾空而舞。届时东风已起，而主公又将何去何从呢？能跟我说上话，算你走运。狗贼，快说！吾等耐性有限。那就快点吧。来，咱们谈谈吧。好的，请讲。真令人愉悦。
贼！快说！千层波浪，冲蚀巨岩。开战！保持原样。向前进军。你愿加入我们吗？就这样吧。轻松攻破你们，考虑一下我方提案。我还以为你死了。我可没心情。顾江山，不辱使命，心怀荣耀，深思熟虑，治行天下。军事穷，暂且撤退。不过此战，智取胜于强攻，正用得上此城。一统山河，天命在此。吾等大业，天意所归。来商讨一番，仔细想想。来，咱们谈谈吧。又是你这厮！
方同意了。暂且撤退，保存兵力。此二人定。行了，说完了。整装待发，稍事休息。当断则断，砥砺内心。每打赢一场，天下就安定一分。好的，请讲。要怎样？你要怎样？谁先来？希望你我交谈之中能看到智慧。这盟就结了吧，那就下次吧。请坐，我们谈谈吧。有话要说。全军出击，准备急行军。须得休整一番，方可集中精力。广阔天地，主公已迈下了第一步。如今天地反复，只需静待微风轻拂，便可坐视万华腾空而舞。届时，东风已起，而主公又将何去何从呢？胜败无常，生死难知。
今国乱岁凶，四方扰攘，为强者可立于世，此方诸侯智略不足，又无强援，今已湮灭，碾为尘埃。有必要吗？那就快点吧。准备远征，新运良谋，必须重整旗鼓。该好好谈谈了。算是谈妥了，来说吧。秩序井然，则四海可定。做好准备，全军前进。行不通，平定天下。扫清六合，一统天下。不要分心，必须休息。说话小心点。你要怎样？准了。夏日阳光之下，水也变得甘甜了。行则同进，战则同袍。